到这个有惊无险的画面，平交道的警铃大响，而栅栏就放了下来。但是呢，有一辆砂石车被栅栏卡在平交道上，有一个人呢赶快飞奔过去，把栏杆给举开移开，而另外一个人呢是赶紧把车子给开走。没有想到最后真的等到火车来了，但是一群人都看傻了眼，因为铁路上出现的火车似乎跟大家想的不太一样。有火车。警铃响个不停，平交道栅栏放下，却卡住了砂石车的车头，路上驾驶都看得神经紧绷。怎么走？真的很危险，只见到砂石车驾驶用跑百米速度跑回车上，迅速把栅栏拉开，另一人赶紧把车子开离平交道，路人总算松了一口气。这时候火车终于来了。这个叫火车。原来是维修森林铁路的工程车路过平交道，五个维修人员搭着小小的车缓缓经过，路人都笑翻了。哪有那种火车的？虽然是有惊无险，不过其实这辆砂石车随意停在平交道可是要罚钱的。如果在平交道停车的话，可以处新台币2000到4000块钱的这个罚款。